一名男子神色着急地冲到马路上，突然另一台撑着白色大伞的小餐车从路中央横切，直直撞上停在路边的白车，餐车上的物品也随着撞击掉落到地面上。男子在出现镜头前一脸慌张，急到在路上来回张望转圈圈。糟糕，餐车撞车了！不过这餐车可不是他的。我在高速公路，车子差点被吹走。这里本来风就很大啦。风切吗？还是？应该是，因为这里到中午开始就是风很大。事发在20号下午，彰化秀水文化街上换成路边监视器画面，更绝了。餐车先从过马路到对向，再一路冲过4线到大马路，直直撞上路边车辆才停下。餐车巧妙闪过了所有汽机车，也没撞到前方停等区的机车骑士，宛如开启自动驾驶模式。民众把画面 po 文发网，下午突然刮大风，吹走路边餐车。章鱼小丸子的摊贩看到想去帮忙拉，结果速度太快，拉都拉不到。因为伊大轻轻啊，在卫兵的啊，风台头，因为昨真的是像在做风台，现在外口，所以他就不知道风头就爬到那边去。就是伫内底啊，伊是迄个摆伫外口，有人讲伊在卫兵安尼呢。他违停是不对，没错，但是他就无妄之灾啊，因为就是被他撞到了。画面放慢仔细看，原本直立的雨伞大开横倒，插在餐车上，受风面积大，餐车简直像开 turbo 在路口冲。附近摊贩说，文化街就在市场附近，有许多摊商聚集，疑似风切影响，冰店的招牌餐车被吹走，冲到连锁通讯行门口，撞上违停路口转弯处的轿车。警方也表示，目前尚未接获任何报案，同时加强路口的违规取缔。东森新闻陈永义、金哲生、廖林轩、彰化报道。